大家好，我是药剂师一邓。说到身体健康的时候，就必须要谈到细胞。从身体的排毒到修复细胞的代谢能力，可以说健康其实跟细胞是息息相关的。当细胞把毒素排出来，恢复正常的代谢能力，细胞需要营养来维持健康，这可以帮助它们和你自己达到最佳状态。充满活力的健康属于营养充足的细胞。目前每10个人有8个人服用营养补充品。维持合理饮食并不容易，日常饮食根本无法满足许多维生素和矿物质最低建议摄取量。自由基是人体产生疾病的根本原因，但随着年龄的不断增长，人体自身酶的活性会降低，抗自由基的能力也会下降，而且自由基最开始不断的伤害细胞，炎症、肿瘤、衰老、血液病以及心肝肺皮肤等等疾病的发生，与体内自由基产生过多或清除自由基能力下降有着密切的关系。自由基会破坏细胞膜，使细胞膜结构改变，造成细胞不能从外界吸取营养，也不能将产生的代谢废物排出细胞外。细胞失去自我保护能力，就容易被细菌或病毒感染了。举个例子来说，自由基沉积在血管壁里，会导致血管纤维化，引起高血压。当 LDL 进入血管后，容易变成氧化型 LDL 吞噬细胞，会将氧化型 LDL 形成泡沫细胞，附着在血管壁上，久而久之，这样就会引起动脉硬化。这时候补充外源抗氧化剂就变得非常的重要。各种多酚成分都具有抗氧化作用，尤其是白藜芦醇，它是植物受到霉菌感染或受到损害时产生的防疫物质，主要存在于葡萄果、花生种皮类，具有强大的抗氧化能力。而白藜芦醇是指在葡萄的多种植物中发现具有抗炎、抗氧化和抗癌活性的多酚植物，所以我们在选择白藜芦醇补充剂的时候，更应该注重白藜芦醇的含量。D-original resveratrol 对人体有效活性因子高达98%，因此选择白藜芦醇一定要选择 D-original resveratrol。The Original Resveratrol 健康防线白藜芦醇饮。